大家好，欢迎来到 Win 科技。不知道你有没有这种感觉，每天都在收藏各种 AI 提示词和教程，但越积越多，真想用时根本找不到。很多人觉得用 Word 记一下就好了，但你可能没意识到，你存的这些笔记，AI 大概率是看不懂的，因为 Word 是乱的，没有结构，而 AI 处理信息最依赖的就是结构。这就是为什么现在越来越多人在用 Obsidian，它用的是纯文本的 Markdown 格式，没有多余的排版干扰。同样一份资料，用 Word 是在盲目记录，而用 Obsidian 是在为 AI 和未来的调用做准备。今天这期视频，我们就从安装开始，手把手带你用 Obsidian 把零散的信息变成真正能被 AI 和自己随时调用的知识系统。我们现在开始，搜索 Obsidian，点击 Download，根据系统平台选择下载，这里以 Windows 为例。下载完后双击安装，点击下一步。可选择其他目录安装，点击安装，点击完成。这里是设置文档存储的目录，先别选其他地方，先点击快速开始。默认是在自己系统账号目录下创建的存储位置。想要修改的话，要先将软件关闭。将文件夹剪切到其他位置，比如我这里将其放入D盘根目录下。打开 Obsidian， 选择打开本地仓库，选中这个新的文档存储位置。可以看见仓库位置为 D 盘根目录下。下面我们来讲下使用技巧。新建文件夹，顾名思义，就是给笔记做个分类。文件夹下面还可以再次分类。新建笔记，这就是 MD。起个名。技巧一：设置大标题，用一个井号加一个空格加标题名。设置中标题，用两个井号加一个空格加标题名。设置小标题，用三个井号加一个空格加标题名。正文内容随便输入。技巧二：用左右两边加上两个星号来对字体进行加粗。不要有空格哦。
技巧3：用减号加一空格可做列表。技巧4：双向链接。双向链接类似于神经网络。比如这里添加一个新的文件内容，在之前文档中添加新文件名。这样文件与文件进行相互链接。可在左侧查看文件之间的关系图谱，这使得文件与文件之间看上去是一种平等的朋友关系。它们互相指向，你从任何一边都能顺藤摸瓜找到另一边。随着文件的增多，知识自己就会像大脑的神经元一样，网状的蔓延开来。你也可以之间用新文件名2来创建双向链接。点击后就创建了一个新的双向链接。也可手动拖动文件到指定目录下。用得越久，思路越清晰。技巧5：添加标签和别名。点击右上角，选中增加笔记属性。aliases 别名，给这篇笔记起外号或曾用名。tags 标签，作用是给笔记分类。tags 标签，作用是给笔记分类。可用顶部放大镜查找标签或别名来定位要找的文件。最后来个实操，比如将网页内容通过浏览器插件导出，再导入到 Obsidian 中。我这里是转了2次，先转 PDF 再转 MD。想直接的转换的话，可用 AI Exporter 浏览器插件对 AI 的聊天记录进行导出成 MD 文档。这是我自己做的软件，是微软开源的 Markdown 改的 GUI。将 MD 文档剪切至 Obsidian 的根目录内。在 Obsidian 中，可对 MD 文档进行再次编辑等操作。好了，聊了这么多，相信你已经看出来了。Obsidian 表面上是一个笔记软件，但本质上，它其实是我们在 AI 时代为自己量身定制的一个数字第二大脑。传统的记录是在堆积垃圾，而今天你用 Markdown 敲下的每一个符号，用双括号连起的每一条线，都是在给未来的 AI 助手铺路。如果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启发，别忘了点赞、关注、评论、收藏。
下一期我会带大家深度解锁 Obsidian 的高级玩法，看看怎么让 AI 真正住进你的笔记里，实现真智能联动。我们下期再见。